今天向我们提出诉求的陈勇和他的父亲有长达十几年的矛盾，而引发这个矛盾的原因竟然是因为之前家里养的800多条狗。然而在最近，这个家里的狗的数量已经达到了1600条，这使得陈勇再也无法忍受心中的愤怒，向我们提出了要帮助他。到底这对父子之间出了什么问题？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记者在外场调解给我们发回的报道。我养弄那些狗，我都好像拉也不出来。有一天我晚上可能很难进去给他，进去给他吃药，结果看到他地上睡起，就在把不想把他接下去，把他拉下来去了。他电话在床上，他起不到。陈勇说起母亲病重这一个多月来父亲始终没有露面的事，就异常的愤怒，忍无可忍的他决定要去找父亲理论。那么陈勇的父亲又会是什么样的态度？他会对一个多月没有回家探望妻子的事作何解释呢？叔叔现在这个时候一定在狗场吗？肯定在狗场。快点的，你打电话是不是啊？男的，你儿子不管媳妇的，男的听得不管。马上明天开工嘛，昨天去接个他了。回哪样了？把他弄了。你还要转这一天啊？啊？当时钱钱不到，他转了两个床上下得不嘛？他说转下两个可能不下好久，我不晓得。今天他钱不到，电话打不，电话在他上面的，想问问问杨哥的问啊，就问啥子嘛？面对儿子突如其来的斥责，陈明才一直沉默着。陈勇在一旁不断地发泄着这一个多月来对父亲的不满和愤怒。在陈勇看来，自己母亲的生命在父亲眼里甚至不如那上千只狗的生命。除了这次愤怒的爆发之外，陈勇又因为这些狗经历了些什么呢？一个家庭竟然养了1600多只狗，我们不知道这些狗从何而来，但是我们也不太明白是什么原因让陈先生抛弃在家生病的妻子不管不问，而只顾这些狗呢？今天陈勇先生也自愿来到了我们的调解现场，我们现在欢迎他上场，有请。您今天来我们节目的诉求是什么？第一个要求就是叫他以后一只也别养了。第二个要求就是叫他经常回来陪一下我妈，因为我妈身体不好了。刚才我们看到外拍的录像，看得出来您对于父亲没有回去照顾母亲非常的愤怒。对啊。你觉得他不回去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这些狗嘛，